我是青春有你训练生李振宁，欢迎来到爱奇艺泡泡 APP， 加入我的泡泡圈，留下我们的独家回忆。大家通过爱奇艺泡泡信箱投递给我的信件，我已经收到了。我觉得这个非常的可爱，然后就抽了这封信，看一下。深深，你好，我是你的舞台粉，后退。第一次点进你的后退直拍就出不来了，一直刷到了凌晨四点。每次看我都想大喊，李振宁的后退舞台是完美的，谢谢，好捧场。舞台上的你太有魅力了，舞台下的你又很可爱，真的很像小考拉，我也觉得很像。所以手工做了这个封面，希望你喜欢。在大厂继续加油，等你出道，小考拉的姐姐，2019年2月17日，谢谢。这很可爱，这上面还有一张我的照片，绝密档案，李振宁，看一下，这是两封啊，菠萝油，橘味草莓酱。土味情话 for 深深，你是年少的欢喜，倒过来亦是喜欢少年是你，啊，与你相遇如入梦中，从此不愿醒。啊，这个好古文哦，南风过尽，春风十里不如你，承蒙你出现，够我喜欢好多年。啊，他写的好押韵的感觉啊。愿你的长夜有星星，月光照黎明，愿总有人宠你像一个孩子，新年愿你喜欢的人也喜欢你，李振宁。摩希花乐，哦，潮汕人，摩希花乐，新年快乐。 OK， 他是我，因为我是潮汕人，他说这个是潮汕话，就是我喜欢你，新年快乐，牛肉丸粿条。然后它有两个菠萝油，橘味草莓酱，为了你就送你一串老中医顺口溜，若要皮肤好，粥中放红枣，若要不失眠，粥里放白莲，健脾助消化，煮粥添山楂，分享身边人快乐你我他。 OK， 谢谢，但是我不是很喜欢喝粥，全是粥，谢谢。好可爱啊。然后你给我的糖我回去我会吃的。哦，这封，然后我看到李振宁考拉数据站，就是其实我有知道我是有这么一个就是数据站这个东西，然后我就看到了这封信，我就拿出来读了。站长to李振宁，你放心练习，其他事情交给我们，只要练不死就往死里练，冲呀。好，一个随时转向成女友粉的妈妈粉，只想对你说，少吃零食，每天适当的补充些维生素，维C 美白，谢谢你，维C 美白，多喝牛奶长高高，生活不易要多努力，未来的路繁花似锦，加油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站长。然后这个是控评组，我们深深啊，很庆幸在后退遇到了你。你说后退的时候，你八天只睡了10个小时。其实你的秃头女孩们也是啊，说不定你从大厂结束出来之后，发现你的粉丝都是一群秃头少女，没那么夸张吧？辛苦了，要注意身体。对，李振宁在大厂好好训练，好好吃饭，多穿点衣服，自己照顾好自己，要每一天都过得充实快乐。我们会一直陪着你，身边还有我们呢。还有就是练练你的字，太丑了。好。谢谢
控评级。然后2019年的愿望是希望李生生一路走下去，你要实现我的愿望，喜欢你是一件永远快乐的事情。你人长得帅，衣品又好，舞跳得好，还会说 rap， 还会唱 rap， 还会 beatbox。啊，此处省略1995110啊，这是我生日。你是什么神仙？谢谢你长久以来付出的努力，也求你千万别妥协，求你勇敢做自己，我们会一路陪你走下去，就这么说定了。好，就这么说定了。后退绝美，性感。我发现就是这么多信里面基本上都会提到后退，对，所以我觉得后退给你们印象真的很深刻，然后我也非常开心你们喜欢后退这么一个舞台，那我以后也会把更好的舞台带给你们。谢谢文案组，然后接下来到数据组。李振宁，你要好好努力，别再让我流泪了啊。为什么我会让你们流泪了？我只想快乐追星，我也想你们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。对，我不想你们就是因为我而落泪。嗯，所以希望你们以后都开开心心的看关于我的一切，或者了解我的一切。如果让你们感觉到不舒服的地方，就是请你们就是可以忽略掉。你好，深深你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首先感谢节目组的妆发老师们和幕后的工作人员们、选管姐姐们，还有导师教练们，谢谢他们对你的帮助。你看我粉丝多好。最后我们一起加油吧，李振宁，我可以，你扯领带我帮你。李振宁给我冲呀，粉丝们会一直支持你的，谢谢。接下来是这一封信，来看。哦，里面还有糖。我的粉丝都知道我爱吃这些东西。哦，家乡特产，我们潮汕的特产是吗？啊，好好。亲爱的训练生李振宁，你好，你知道吗？嗯，字好好看。你知道吗？你我的第一次相遇是在你进入大厂的初舞台评级上，你的笑容直挠我心头。当时觉得这个男孩真甜啊，像一只乖巧的小猫一样。从那时起，我便记住了这个男孩的名字李振宁。直到后来在后退，基本上每一封信都有后退。我的乖巧小猫化身为性感小猫，扯着领带，让人不禁陷进去的眼神，散发着迷人的魅力，抓住了所有人的眼球。我的宝藏男孩，终于要被大家发现了。努力是有回报的，你无数次一个人在练习室里一遍一遍地练着舞蹈动作，不理会肚子的饥饿，身体的疲惫。8天的时间啊，我真的很不好意思说8天只睡了10个小时。虽然说那天确实那一段时间我确实就是想就是对得起自己这个位置，然后很努力地去练习，但是我觉得作为一个唱跳歌手吧，我觉得努力是基本，所以我觉得这些我就不太拿出来说，所以我就希望以后咱们也不要说什么8天睡10个小时，对，我们就是享受舞台就好了。嗯，你的努力会被汗水认可，李振宁加油，越努力越幸运，谢谢。读完了。好，图深深，深深，今天是3月17号，请我在上海站给你写这封信，这里面有一面墙都是给你的。哦，有一面墙都是给我的，什么意思啊？因别人的话说这是牌面，但我很想让你知道，你的背后有我，有我们。这是我第一次追星，向来理智的我，在看到你的舞台后的2周里，每天都在回想，从不发微博的我，现在每天为你应援。深深，你很棒很棒，我知道舞台上的每一秒都是舞台下你付出无数的努力挣来的，但请一定要照顾好自己，看在眼里的我们会心疼。前面的路你尽管去吧，
我们深深的女孩绝不后退，降七分甜，谢谢。大家通过爱奇艺泡泡 APP 线上投递的信我也收到了，然后这里面是线上的来信，然后接下来我要打开来读一下。没有白费的努力，也没有碰巧的成功，深深你是最棒的，要相信自己，要经常笑，加油。天啊，怎么没有人告诉我喜欢李振宁会上瘾？好可爱啊，我的粉丝，我觉得天生属于舞台的人，哪怕练习的时间短一些，也会闪烁出不一样的光芒，你就像暗夜里的黑珍珠，低调却更罕有，谢谢。对，我上一次我好像就收到了八九封信吧，对，就是哇，想一想，现在一看就是有两代嘛，有两大代，就是有感受到就是大家对我的就是热情还有喜欢，就我也很开心。然后后退是吗？就是确实就是因为后退这个舞台，就是让大家看到了我，然后我也想说。我以后想不只是你们认识我只是因为后退，还有更多的可能别的什么前进啊，什么舞台啊，对。 Beatbox 其实我来来回回也就是那几个，就是三二一走。然后还有一个调是，差不多。啊 ，turn up 的时候是吗？当时啊，我想一下，当时我怎么做？当时就是学像猫一样，就笑，就笑嘛，其实就单纯的笑。当时我是，啊，好尴尬。嗯，好吧，满足你们。嗯。啊！完了，我就好了。